各位线上的好朋友，尤其是那些夜晚躺在床上辗转反侧数着绵羊却毫无睡意，或是总在凌晨时分莫名醒来望着天花板直到天明的哥哥姐姐们，大家平安。我是赵哥，今天我们要深入探讨一个对健康影响极为深远，却最常被我们误解，甚至被草率消极对待的生理基石。我们生命中1/3时间都在进行的睡眠。请您静下心来，仔细回想一下，您是否已经对以下这些夜晚的场景感到无比熟悉又深深无力？明明身体感觉十分疲惫，脑袋里却像装了一台停不下来的走马灯，往事、琐事、烦心事轮番上演，越是命令自己快睡，神志就越是清醒的可怕。或者入睡还算顺利，但就像被设置了精准的闹钟，总是在凌晨2、3点，有时甚至是固定时间突然醒来，然后眼睁睁地看着窗外的天色从漆黑一片逐渐透出灰白，内心充满焦虑与沮丧。白天则被昏沉、乏力、注意力涣散和情绪烦躁所包围，做什么都提不起劲。您可能已经尝试过许多民间偏方，喝热牛奶、用热水泡脚、听听音乐、数羊，甚至求神拜佛，但效果总是昙花一现。最终，许多人开始接受一个看似合理实则有害的说法：人老了就是觉少，就是睡不好。或者在极度痛苦中开始依赖安眠药，却又在服药的夜晚与对药物成瘾、副作用、效果递减的恐惧中来回挣扎，陷入失眠焦虑更失眠的恶性循环，生活品质一落千丈。如果今天赵哥用最肯定、最清晰也最急迫的声音告诉您，请立刻彻底地抛弃老人就该睡不好这种既无科学依据又有害身心健康的陈旧迷思。是的，随着年龄增长，我们的睡眠结构会发生一些自然而温和的调整，例如深层睡眠的比例可能略有减少，夜间短暂觉醒的次数可能稍有增加，但这些变化通常是轻微的，不应严重影响日间功能。然而，持续性的、严重的入睡困难、睡眠支离破碎，以及由此导致白天的精力、情绪与认知功能明显受损，这绝非正常的老化，而是一种必须被正视、被评估并积极处理的睡眠障碍。把它简单地归咎于岁月病，默默忍受，就像坐视身体这座精密大厦中最重要的夜间修复工程与垃圾清运系统长期瘫痪，任由代谢废物在大脑中堆积，让免疫系统陷入混乱，让神经细胞与内分泌轴心得不到应有的修复与重置。长期的睡眠剥夺与睡眠质量低下，已经被现代医学确认为是高血压、第2型糖尿病、心血管疾病、肥胖、抑郁症、焦虑症乃至阿兹海默症等多种重大慢性病的明确风险因子。优质的睡眠是身体与大脑无可替代的夜间修复工程，是记忆巩固、激素平衡、免疫力提升、情绪稳定的黄金时间。守护您的睡眠，就是守护您整体健康的根本，是对自己未来生活品质最深刻的投资。所以，今天这期节目，我们要为您的夜间修复工程发起一场全面、系统且科学的保卫战。我将带领您暂时忘掉那些零碎的偏方，以一名系统工程师的视角，深入我们大脑深处的睡眠指挥中心，了解睡眠这台复杂的生命程式是如何被启动、维持与精密调节的，以及这套堪称生命奇迹的系统是如何一步步失灵、报错的。接着，我要毫不留情、细致入微地剖析3个最普遍、最容易被我们日常忽略，却在日夜不停地蚕食您宝贵睡眠能力的坏习惯与认知陷阱。最重要的是，我将为您整合、构建一套从节律校准、环境营造、身心放松到共病管理的4阶段优质睡眠修复与巩固全方案。这套方案并非来自道听途说，而是基于当前睡眠医学的共识。它的目标并非僵硬地要求您每晚必须睡足8小时，而是帮助您重建身体自然的睡眠驱动力，优化睡眠结构，减少夜间不必要的干扰，让您能够更自然地入睡，更安稳地持续睡眠，并在清晨更清醒、更满足地醒来，从而重获精力充沛、情绪平稳、思维清晰的白天，彻底打破失眠的诅咒。
首先，我们必须建立一个最根本的科学的生理认知：睡眠不是一个被动的大脑关机的休息状态，而是由大脑主动发起、精密调控，并具备严谨周期性结构的复杂生理过程。睡眠障碍，无论表现为难入睡、易醒还是睡不解乏，都意味着这套调控系统的开关机制、节律定时或维持过程出现了问题。请您将人类的睡眠想象成一场每晚在大脑这个超级剧院中准时上演、有着严格剧本和精妙节奏的夜间修复歌剧。这场歌剧的总导演是位于我们大脑深处下视丘的生物钟，是交叉上核。它如同一位严谨的指挥家，根据外界最强大的线索光，按周期，特别是清晨的蓝光，来校准全身的昼夜节律。当夜幕降临，光线讯号减弱，它便会指令大脑中的松果体分泌一种关键的激素——褪黑激素。您可以将褪黑激素理解为这场歌剧悠扬的序曲，它随着夜色浓度逐渐升高，温和地告诉全身每一个细胞夜幕已深，修复时刻即将来临，请做好准备。与此同时，另一个被称为睡眠清醒平衡系统的机制也在工作，它就像一个精巧的天平。我们清醒的时间越久，大脑中积累的某些促进睡眠的物质就越多，这个天平就越倾向于睡眠这一端，产生我们感知到的睡眠压力或困意。一个健康的睡眠需要生物钟在正确的时间奏响序曲，同时睡眠压力也积累到足够的分量，两者协同才能顺利拉开夜晚修复的帷幕。这场睡眠歌剧本身分为几个性质不同的幕。首先是非快速动眼睡眠，它由浅入深，包括 N1、N2 和 N3 期。N1 是从清醒到睡眠的过渡期，容易被打扰醒来。N2 是正式睡眠的开始，占据我们整晚睡眠的大部分时间，身体机能开始放缓。N3 期就是至关重要的深层睡眠或慢波睡眠。此时，大脑频率变慢，身体进行最深度的放松与修复，生长激素大量分泌，组织生长与修复、能量补充在此期达到高峰，对体力恢复至关重要。接着，歌剧进入另一个截然不同的篇章——快速动眼睡眠。此时，大脑活动变得活跃，眼球快速转动，大多数栩栩如生的梦境发生在此期。这一阶段对于巩固记忆、整合资讯、调节情绪具有不可替代的作用。整晚的睡眠，我们会经历4到6个这样的周期，每个周期大约持续90到120分钟。通常，深睡期集中在前半夜的周期里，而快速动眼睡眠的时长在后半夜的周期中逐渐增加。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常在前半夜睡得最沉，而在凌晨时分做梦更多。当我们谈论失眠或睡眠质量差时，通常意味着这场夜间修复歌剧的开场出现了问题，即入睡困难。幕间休息过于频繁且漫长，即夜间醒来次数多且难以再次入睡，或是核心剧目质量低下，即深睡与快速动眼睡眠的比例不足，时间太短。导致这些问题的原因错综复杂，但通常可以归类为生物钟紊乱，比如白天光照严重不足，夜晚却暴露于过多蓝光之下，导致褪黑激素分泌节律失调，序曲无法准时奏响。睡眠驱动力不足，白天身体与大脑活动量过少，或是白天小睡过长过晚，导致夜间睡眠压力积累不够，天平无法倾斜。清醒系统过度激活，睡前大脑仍沉浸于焦虑、规划、反刍性思考，或是身体因疼痛、不适而处于警觉状态，强大的清醒信号压倒了睡眠信号。生理性干扰最典型且危险的就是睡眠呼吸中止，它会导致呼吸道反复塌陷，引发呼吸暂停和微觉醒，将完整的睡眠切割得支离破碎。因此，改善睡眠绝非一招鲜，必须有针对性地进行系统性调整，如同修理一台精密仪器，需先准确定位故障点。在我们透彻理解了睡眠是一场由大脑主动导演、兼具节律性与周期性的夜间修复歌剧后，我们便从对失眠现象的模糊烦躁与无力感，转向对睡眠生理过程的清晰认知。接下来，我们要化身为这场歌剧最细致、最严格的舞台监督与后勤总管，深入检视那些在日与夜不断干扰、
破坏这场重要演出的3大常见错误排练与舞台管理失误。赵哥将为您一一揭示，请您对照自己的日常生活深刻反思。第一大错误是生物钟的严重错乱与睡眠驱动力的长期不足，表现为白天生活在光照不足的阴影中，夜晚却沉浸在蓝光的海洋里，且身体缺乏制造足够睡眠压力的原料。许多长辈，尤其是退休后，生活节奏发生巨变，白天可能长时间待在室内，家居环境光照不足，外出活动也常常选择在树荫下或避开阳光。然而，自然光，特别是早晨的阳光，是校准我们体内生物钟最强大、最有效的信号。缺乏足够的，特别是上午的光照，生物钟会变得迟钝、混乱，甚至逐渐向后延迟。其直接后果就是晚上该睡的时候不觉困，早晨该醒的时候醒不来，或醒后依然疲惫。与此形成讽刺对比的是，夜晚我们却长时间暴露在各种电子屏幕、手机、平板电脑、电视，甚至某些 LED 灯所发出的高能量蓝光之中。这类蓝光会强烈抑制松果体分泌褪黑激素，相当于在夜晚对我们的大脑发出现在仍是白天，请保持清醒的错误指令，粗暴地打断了睡眠序曲的奏响，直接为入睡设下障碍。与此同时，日间的活动模式也常常加剧问题。退休后，日常的体力与脑力活动量可能急剧下降，身体没有经历足够的多样化的活动消耗，睡眠压力就无法有效积累。到了夜晚，那个驱动睡眠的天平倾斜的远远不够，自然难以产生浓厚自然的睡意。此外，许多长辈有午睡的习惯，这本身并非坏事，但若午睡时间过长，超过1小时，或时间过晚，比如在下午3、4点后才睡，就等于提前支取了夜间的睡眠压力，使得晚间睡眠的驱动力更加不足。这种白天光照不足、活动太少、夜晚蓝光过亮的混乱模式，是许多长辈睡眠问题最核心、最基础的根源之一。第二大错误是睡前身心的过度激发与卧室环境的错误设定，让大脑与身体在理应平静下来的时刻，却仍处于战斗或逃跑的应激状态，并且我们为睡眠准备的舞台环境本身就不利于演出。睡前1至2小时是身心从日间活跃模式平稳过渡到夜间修复模式的关键转换期。然而，很多人在这段宝贵的时间里，却习惯性地从事让大脑兴奋、紧张或高速运转的活动。例如，在睡前与家人讨论严肃甚至引发争执的话题，在脑海中反复盘算明天的日程或经济账，处理工作讯息或思考难题，观看情节紧张、刺激、令人情绪起伏的影视剧。这些行为会强烈启动我们的交感神经系统，触发压力反应，导致皮质醇等压力激素水平升高，让大脑处于高度警觉和兴奋状态。这无异于在歌剧即将开演前，突然在后台敲响战鼓，上演全武行，演员和观众自然无法平静入戏。更为隐蔽且强大的干扰是对失眠本身的恐惧和焦虑。今晚会不会又睡不着？如果再失眠，明天怎么办？这类想法本身就是最强效的清醒刺激，形成害怕失眠导致焦虑更难入睡的恶性循环。除了内在的心理状态，外在的物理环境也常常扮演着帮凶的角色。我们的卧室理应是专为睡眠打造的圣殿，但实际却常常充满干扰。房间光线过亮，窗外的路灯或车灯扰人清梦，环境噪音过大，车辆声、邻居声声入耳，室温过热或过冷，湿度不适，床垫过软或过硬，枕头高度不合适，导致颈肩不适。这些都会直接干扰睡眠的启动与维持。更常见且深远的影响是，我们常常在床上进行许多与睡眠无关的活动，如长时间看电视、玩手机、吃东西、处理工作，甚至躺在床上担忧发愁。这些行为会严重削弱床与睡眠之间本应形成的强大条件反射。久而久之，大脑会将床这个环境与清醒活动、焦虑联系在一起，而不是与放松入睡挂钩。当您躺上床，大脑接收到的信号不再是现在该睡了，而是现在该看手机了或现在该担心了，入睡自然变得困难。
一个无法让人彻底放松的环境，就像一个嘈杂、明亮、不舒服的后台，演员根本无法安心准备，演出注定难以顺利进行。第三大错误是完全忽视或低估潜在的生理疾病与药物副作用对睡眠的影响，简单的将问题归结为神经衰弱或年纪大了，从而延误了对根本原因的诊断与治疗，让所有自我调整的努力事倍功半。许多身体疾病或状况会直接严重的干扰睡眠结构，而它们的症状有时与单纯的心理性失眠交织在一起，难以区分。最典型且危险的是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夜间打鼾如雷，鼾声不均匀，时有停顿，伴随呼吸反复停止10秒甚至更久。每次呼吸暂停都会导致血液中氧气含量下降，并引发大脑的微觉醒，以重新打开呼吸道。患者自己可能对此毫无记忆，只觉得夜间频繁醒来，睡不解乏，白天则有难以遏制的嗜睡、疲劳、注意力不集中。这种睡眠被反复切割的状况，是对心血管系统的沉重负担，极大增加高血压、心律失常、中风乃至猝死风险。另一个常见困扰是不宁腿综合症，患者在安静休息或夜晚躺下时，双腿会出现难以名状的酸、麻、胀、痒、重爬感等极度不适，必须活动腿部或下床走动才能暂时缓解，严重影响入睡。慢性疼痛，如关节炎、背痛、神经痛，往往在夜深人静、外界干扰减少时变得更加明显，成为入睡和维持睡眠的持续障碍。夜间频尿，因前列腺增生、糖尿病控制不佳或心脏功能问题等，不得不反复起身如厕，直接中断睡眠连续性。此外，抑郁症、焦虑症等情绪障碍也常常以早醒或难入睡作为核心或首要的身体症状。除了疾病，许多药物也可能对睡眠产生复杂影响。有些常见的降血压药、气喘用药、某些抗忧郁剂可能含有兴奋神经的成分。而长期使用苯二氮平类安眠药或镇定剂，虽然短期可能帮助入睡，但长期可能产生耐受性、依赖性，改变正常的睡眠结构，甚至导致反弹性失眠或更严重的日间副作用。如果不首先处理或管理好这些潜在的疾病和药物因素，单单从行为和心理层面去调整睡眠，就如同在漏水的屋顶下忙着拖地，效果有限且难以持久。在我们彻底厘清并决心纠正这三大错误认知与习惯之后，我们就从一个被失眠折磨、充满无力感的被动承受者，转变为一个可以主动规划、科学管理、系统优化自身睡眠的智慧管理者。现在，让我们进入最核心、最具建设性的实战阶段，系统性的学习并开始执行这套4阶段优质睡眠修复与巩固全方案。赵哥将为您详尽拆解每一个阶段的核心理念、具体策略与可操作步骤，请您耐心阅读，并准备将其循序渐进地融入未来生活的每一天。这套方案遵循校准内在节律、优化外在环境、放松身心状态、管理潜在共病的4大战略支柱，循序渐进，环环相扣，旨在从内到外，从预防到干预，全方位地重建并巩固您的自然睡眠能力。第一阶段是执行生物钟精准校准与睡眠驱动力增强计划，让身体的昼夜节律恢复其强大稳定的引导力，并通过日间活动有效积累夜间睡眠所需的压力。核心目标是利用自然力量，重建清晰节律，白天清朗活跃，夜晚宁静安眠。具体行动策略如下：强化晨间光照锚定效应。每天早晨醒来后，尽量在30分钟内让自己接触到户外的自然光，至少持续20至30分钟。阴天也同样有效，因为户外的光照强度远高于室内。可以不戴太阳眼镜，在阳台、庭院或社区里散步、伸展、吃早餐。这是校准您生物钟最强有力、最无可替代的信号，它能明确告诉身体新的一天正式开始，并有助于在当天夜晚来临时，让褪黑激素在正确的时间开始分泌。请将此视为每天最重要的睡眠预备工作之一。白天保持充足、多样化的身心活动，有意识地安排适量的体力活动，如买菜、做家务、园艺、
散步、太极拳、瑜伽等。同时，也需要一定的脑力与社交活动，如阅读、写字、绘画、下棋，学习一项简单新技能，与朋友通电话或聚会聊天。避免长时间静坐不动，每坐30至45分钟就起身活动5分钟。白天丰富的活动不仅能消耗能量，积累睡眠压力，还能提供良性的心理刺激，改善情绪。请注意，如有午睡习惯，应将时间严格控制在20至30分钟以内，并在下午3点前结束，以避免影响夜间睡眠驱动力。建立日与夜明确的生理与行为边界。从下午3、4点开始，就应有意识地避免摄入咖啡、浓茶、可乐、能量饮料等所有含咖啡因的饮品。晚餐不宜过饱、过晚，且应避免辛辣、油腻、难以消化的食物，以免消化系统夜间持续工作影响睡眠。傍晚时分进行温和运动，如轻松散步，有助于放松，但睡前3小时内应避免进行会让心率显著加快、身体过度兴奋的剧烈运动。最重要的是，睡前1小时严格开始执行数字宵禁与蓝光过滤，关闭所有电子设备的荧幕，如果必须使用，请务必开启设备的护眼模式或夜览模式，并考虑佩戴能有效过滤蓝光的眼镜。同时，将家中主要照明调暗，换用暖色调的灯光，开始营造宁静的夜晚氛围。第2阶段是精心打造专属睡眠圣殿与建立强大的入睡仪式，让卧室环境和睡前行为成为触发睡眠的最强效、最自然的催化剂。目标是让床这个环境在大脑中建立起与快速放松入睡之间单一且强大的条件反射，全方位优化卧室睡眠环境，确保卧室完全黑暗，使用遮光窗帘，必要时可佩戴舒适的眼罩。保持安静，可使用白噪音机、风扇声或专门的手机应用程式，播放平稳的自然声音来掩盖突如其来的环境噪音。寝具务求舒适，床垫应能提供适当的支撑，枕头的高度与材质需适合您的睡姿，避免晨起时颈肩酸痛。移走卧室内的电视、电脑等与睡眠无关的电子设备，让卧室的功能纯粹化。建立并坚守个人化的睡前放松仪式。睡前1小时开始以固定的顺序进行一系列放松活动，例如先进行一次温水淋浴或泡脚，利用体温先升高后自然下降的过程来诱发睡意。接着进行10至15分钟温和的伸展运动，或练习瑜伽休息术，释放肌肉紧张。然后可以聆听舒缓的纯音乐、自然白噪音或有声书，或者阅读一本轻松、非情节刺激的纸质书籍。强烈建议每天练习一种放松技巧，如腹式深呼吸，缓慢用鼻子吸气，心中默数4秒，让腹部隆起，屏息1秒，再用嘴巴缓缓呼气，默数6秒，感受腹部收回。重复5至10分钟。或练习渐进式肌肉放松法，从脚趾开始，依次绷紧身体每一组肌肉群5至7秒，然后彻底放松20至30秒，顺序由下至上。关键在于每天在相近的时间，以固定的流程进行，形成强大的仪式感与条件反射，如同告诉身心演出即将开始，请全体进入预备状态。强化床与睡眠的专一连结。严格遵守一条原则，只有当您感到困倦时才上床。如果躺下后20分钟仍然毫无睡意，或开始感到焦虑，请果断起床离开卧室，到另一个光线昏暗的房间，进行一些极度单调、放松的活动，如继续刚才的阅读或听轻音乐，直到再次感到睡意来袭，再回到床上。重复此过程，目的在于打破躺在床上清醒焦虑的恶性连结。无论前一夜睡眠状况如何，第2天早晨都在固定时间起床，即使是周末也不例外，这对于稳定生物钟至关重要。第3阶段是学习并持续实践身心深度放松与认知解套技巧，有效管理睡前的焦虑洪流与反刍性思考，从内在创造真正的安宁。对于那些脑袋停不下来的朋友，行为环境的调整需要配合心理技能的练习。深化呼吸调节法，除了基础的腹式呼吸，可尝试4、7、8呼吸法，用鼻子静静吸气，
心中默数4秒，屏住呼吸，默数7秒，用嘴巴缓缓呼气，发出呼的声音，默数8秒，重复3-4个回圈。此法有较强的镇静神经效果。实践烦恼记事本外化技术。睡前1小时，如果脑中思绪纷杂，备好一个笔记本，将所有盘旋在脑中的担心、待办事项、未解决的问题，统统写下来。写下后，在每条旁边简单标注1-2个可能的解决思路或计划处理的时间。写完后，合上本子，对自己说：“我已经把这些都安顿好了，他们现在都安全地待在这里。现在是休息时间，不是处理他们的时间。我将在明天再来面对。”这能有效地将大脑从反刍模式中解放出来，减轻认知负担。学习正念觉察与认知解套。当我完了，今晚肯定又睡不住了这类灾难化想法出现时，不要与之辩论或试图压制，只需在内心像一个旁观者一样，温和地注意到这个想法。我注意到我现在有一个我会失眠的想法升起来了。然后轻轻地将注意力重新带回到当下的呼吸感觉上，或者身体与床接触的感觉上。承认念头的存在，但不被它的内容卷走，不与之纠缠。这种觉察而不评判的态度，能削弱负面想法对情绪和生理的掌控力。第4阶段是积极主动的筛查与管理影响睡眠的潜在共病，借助专业医疗手段解决根本性的生理干扰与病理问题。这是获得持久、稳固的睡眠改善的最终保障，也是对自身健康负责的关键一步。主动筛查睡眠呼吸中止症。如果你有响亮的、不均匀的打鼾，白天有难以解释的严重嗜睡，或被家人观察到睡眠中有呼吸停顿，务必前往医院的睡眠医学中心或呼吸内科、耳鼻喉科进行评估。诊断的金标准是睡眠多导生理监测。一旦确诊，目前最标准有效的治疗方法是持续性正压呼吸机治疗，它能像一个气体支架，在睡眠中撑开塌陷的呼吸道，从根本上消除呼吸暂停和缺氧，通常能戏剧性地改善睡眠质量、日间精力，并显著降低相关心血管风险。寻求不宁腿综合症的诊治。如果晚间腿部不适严重影响休息，请咨询神经内科医生。目前有多种药物可以有效缓解症状，改善睡眠。同时，注意排查是否因缺铁性贫血等因素诱发。有效管理慢性疼痛与夜间频尿。与您的主治医生合作，制定综合性的疼痛管理方案。对于夜尿问题，需排查原因，调整可能导致多尿的药物服用时间，治疗潜在的泌尿系统或内科疾病。睡前2小时限制饮水，但白天要喝足。审慎评估与管理安眠药使用。如果您正在长期服用安眠药，请务必与您的医生，最好是神经内科、精神科或睡眠专科医生进行一次深入的复盘讨论，了解长期使用的利弊，评估是否有必要，以及如何制定一个在医生指导下的逐步减量或转换为非药物治疗的计划。切勿自行突然停药或增减剂量，以免引发戒断症状或反弹。对于慢性失眠，国际睡眠医学界公认的一线治疗方法是失眠的认知行为治疗。这是一种由专业心理治疗师指导的系统的非药物心理行为干预，能从根源上调整对睡眠的错误认知和行为，效果持久且无药物副作用，值得积极寻求。将上述4大支柱策略无缝地、耐心地整合进您每一天24小时的生活节奏中。赵哥为您精心设计一份可供参考的优质睡眠1日修复与巩固行动指南，您可以根据自身情况灵活微调，但请务必把握其核心精神与规律性。早晨7点，让晨光唤醒您，或使用渐亮时闹钟。醒来后不要长时间赖床，拉开窗帘，让阳光洒入。起床后喝一杯温水，然后到阳台或户外进行20至30分钟的轻松活动，如散步、伸展、打太极拳。上午安排一些需要动脑或动手的事情，如阅读报纸、规划1日3餐、打理花草。午饭后如有午休习惯，请设定20分钟的闹钟，在下午3点前完成。下午进行一些社交活动或兴趣爱好，如拜访朋友、练习书法、听音乐。
下午4点后，不再饮用任何含咖啡因的饮品。傍晚时分，享受一次轻松的散步。晚餐在睡前3到4小时完成，宜清淡且营养均衡。晚上8点后，开始有意识地将家中主要照明调暗，换上温暖的灯光。晚上9点，正式开始您的睡前放松仪式，先进行温水淋浴或泡脚15分钟，然后进行10分钟的温和拉伸，接着可以阅读一本轻松的书籍或聆听舒缓的音乐，同时完成您的烦恼记事本。晚上10点，关闭所有电子设备，完成最后的洗漱。晚上10点20分，带着困意上床。如果20分钟后仍无睡意，平静地起床，回到昏暗的客厅，静坐或继续阅读，直到睡意再度来临。无论前一晚实际睡眠时间长短，第二天早晨7点，请固定起床，拉开窗帘，重复新一天的晨间仪式。请记住，在生活哲学上，请放下对必须睡足8小时的刻板执念。睡眠需求因人而异，且随年龄变化。请更多地关注您白天的精力状态、情绪稳定性和整体功能，而不是过度纠结于睡眠时长这个数字。信任您的身体，它拥有强大的自我调节潜能。我们需要做的是为它创造正确的条件，移除不必要的干扰。最后，赵哥必须以最严肃、最负责任的态度，强调几个贯穿始终的核心安全原则与明确的就医警讯。这关乎您所有努力的方向正确性与人身安全，请您务必铭记于心。第一，当出现以下任何一种情况时，请立即停止单纯的自我调理，第一时间寻求专业医疗帮助。这些情况包括失眠伴有持续的、严重的情绪低落，对任何事情失去兴趣，或有自伤、自杀的念头；日间出现无法控制的，在交谈、吃饭甚至驾驶中就会突然睡着的嗜睡发作；打鼾伴有可被观察到的呼吸暂停，或自己在夜间因憋气而惊醒；腿部不适在夜间极为严重，且任何放松方法都无法缓解，严重影响生活。睡眠问题是由于严重的身体疼痛或新发的疾病所直接导致。第二，在开始任何新的运动计划，特别是对于已有骨质疏松、心脑血管疾病或其他慢性病的长者，请务必先咨询您的医生，确保所选择的运动类型与强度对您是安全的。第三，对睡眠改善的过程怀抱极大的耐心与对自我的慈悲。睡眠节律的重建、条件反射的巩固，以及对于长期失眠背后的心理模式调整，都是一个典型的生理与心理重塑过程，需要时间与持续的练习。通常需要持之以恒地坚持执行4到8周，甚至更长时间，才能感受到比较显著和稳定的改善。请不要因为几天或1、2周未见到戏剧性变化就气馁放弃，更不要因为某天夜晚的状况反复就全盘否定自己的努力。请更多地关注那些积极的、微小的变化，比如入睡所需的时间是否缩短了几分钟，夜间醒来后重新入睡是否变得容易了一些，白天的精力与情绪是否有轻微的向好趋势。这些点滴进步都是您的身体与神经系统正在向好的方向进行调整的宝贵信号。每一晚自然的、平静的入睡，都是对您所有坚持与努力的最佳回报。我们的睡眠是生命计划赋予的、无可替代的夜间修复奇迹与心灵重置仪式。它的紊乱固然令人深感苦恼，但绝非不可修复的永久性故障。当我们以科学知识为罗盘，以系统方法为蓝图，以耐心与自我关怀为伴，温柔而坚定地校准日与夜的节奏，精心营造安宁的港湾，持续练习深度放松的艺术，并积极坦然地管理身体的健康，我们完全有能力、有希望重启这场美妙而深邃的夜间修复歌剧，让深沉的慢波睡眠与生动的快速动眼睡眠再度滋养我们的身体，启迪我们的心灵，整合我们的记忆，为崭新的每一天注满清澈的活力。从今天起，请不再将失眠或睡眠浅视为必须默默忍受的老年诅咒。从明天早晨决心走到阳光下开始，从今天夜晚睡前1小时放下手机，营造宁静开始，从现在学习一次简单的腹式深呼吸开始。这些看似简单
却蕴含着强大力量的日常行动，是您赠予自己的一份最为深刻、最为长远的健康礼物。它将为您赎回夜间的安宁与深度的修复，兑换成白日的思维清明、情绪稳定与由内而外的充沛活力，让您在人生的每一个阶段都能安然入梦，清醒醒来，从容行走于时光之中。如果您觉得今天这份关于睡眠修复与优化的终极指南对你有所启发、有所帮助，请帮赵哥按个赞，分享出去，并且订阅频道。也请您将这份关乎夜间修复与日间精力的重要智慧，分享给您身边每一位同样被睡眠问题所困扰的家人与朋友。让我们以正确的知识为根基，以系统的行动为路径，以温暖的互助为支持，一起找回生命本该拥有的深沉睡眠与苏醒活力。我是赵哥，我们下次见。